登数学机械化的高峰，提出用电脑证明几何定理的误方法，开创了近代数学史上第一个由中国人原创的研究领域，从中国古代数学的著作里面挖掘出数学机械化的理论，被应用在多个高科技领域，解决电脑视觉、机械人技术等等。他亦都开辟了中国数学史研究的新方法。有评论说，由于吴文俊淡薄、睇轻名利，以致知名度和成就不相称，他还曾经说数学是笨人学的，他很笨，但是他曾经拿到第一届国家最高科技奖，一个小行星亦都以他命名。